这辆帮带你看上海车展雷师傅快评啊，我们现在来评这个思皓的 QX。 这辆车呢是今天刚刚发布，然后呢这辆车也是诞生自思皓的一个全新平台。首先从前脸来看啊，这辆车这个灯啊就是璀璨繁星式的这个前 LED 灯，然后配合下面这个分体式大灯，就是属于一个时下比较流行的这么一个配置吧，就是整体呢它属于时下比较流行的这么一个设计。然后前面这里是思皓的一个 logo 啊，然后看侧面，从侧面看的话，其实这辆车就是一个比较中规中矩的 SUV 的这么一个造型。然后它的亮点在车尾啊，车尾这里官方话说是采用了一个双北斗的一个尾灯的设计啊，但是我感觉这个尾灯其实和宝马目前很多车型的那个尾灯都比较相似，比如说这里一个拐角啊，一个倒 L 型。但是不一样的是，这辆思皓呢它从后面做了一个贯穿式的这么一个处理，所以让整个车尾啊也是提升了一定的辨识度啊。但是如果说你不看这个思皓 QX 的这个名牌的话，可能你不太能知道这是一辆思皓。当然如果说你直接看了名牌啊，你会知道这是一辆思皓，但是如果说不看这个名牌的话，可能你对这辆车可能会有点陌生啊，因为确实它很多的元素我们基本上都已经见过，但是呢我们在目前很多车型都已经看到过了啊。当然你要说山寨的其实也不是啊，只是说它汲取了各家所长吧。然后这款思皓 QX 呢，它整个的长宽高是4605，然后宽是1890，高是1700啊，腰是1.7米，然后整个轴距呢是2720毫米，是一个典型的紧凑型 SUV 的这么一个尺寸。坐进了这个思皓 QX 车内啊，其实它和之前我们试驾过的江淮包括思皓的车身都不一样。这辆车搭载的是一个智林4.0的系统嘛，比之前的那个3.0 2.0都是进行了一个迭代升级。比如说你看它这个整个系统啊，这是新车状态下整个系统，其实像我刚才那种就是滑动的这种感觉啊，就整个系统 UI 界面我觉得设计的也是比较简单，然后整个系统的灵敏度啊也是可以。但是包括它整个这种触感啊，你按进去它的反馈速度我觉得都还是不错，相比于智林2.0 3.0系统来说已经好很多了。然后这边呢是它的一个仪表盘啊，这两块连屏也是体现了一定的这个高档感，包括这个车还有各种各样的车联网功能啊，比如说疲劳驾驶提醒啊，比如说这些空调这些按键啊等等等等啊，都是可以从这个车联网这个系统里面去开启和唤醒的。同时呢，思皓 QX 还搭载了 CSS 儿童监测系统和这个超声波和人脸识别系统啊，就是避免那个你下车了把你孩子放到车内啊，所以说这也是一个提醒。然后其他方面呢，它也可以和智能家居进行一个互联，包括它这一套科大讯飞系统啊，具有各个场景的免唤醒的这么一个功能，就是说你在任何场景下都可以唤醒它。整个响应度和灵敏度啊，我们今天是没有测试，因为这是一个展车嘛，所以说它真正的一个灵敏度等我们拿到了真的试驾车之后再去跟大家分享。好了，坐进这辆思皓 QX 车内啊，刚才也说了它整个车身长度是4.6米，然后轴距呢超过2.7米，它车里面的这个空间我觉得还可以啊，就至少你在后排翘二郎腿没问题，前面是我刚才驾驶座，你在后排翘个二郎腿什么都没什么问题。然后包括它这辆车也是给了你两个后排 USB 的接口啊，所以说整个车包括给你给了一个这么个全景大天窗，所以说整个车还是挺通透的，包括地台也是比较平整，然后你坐在后排整个后排的空间也足够。当然有一点我觉得，如果说你的这个座椅啊如果说再往前伸这么10厘米，可能会对大腿的承托会更好啊，因为你毕竟空间有这么大，所以说我坐在后排除了这个坐垫对大腿的支撑有一点点不到位以外，它整个后排的这个座椅的陷入感还不错，只是整个座椅相对来说要比较陡一点，所以说长期坐的话可能会有点腰疼啊，但是你短途行驶的话也没什么问题。而且后排坐五个人包括中间的这个位置它也没有说像我想象的那么硬啊，也是比较柔软的，所以说哪怕你的孩子啊坐在中间，我觉得这个舒适性也还可以，但是为了安全起见，孩子还是给他留一个安全座椅吧。然后最后说动力啊，这辆思皓 QX 它搭载的是一台 1.5T 涡轮增压发动机，最大马力呢达到了184匹，最大扭矩呢是300牛米，这个数值和目前宝马 2.0T 的那个中功率发动机是一模一样的。所以说很多人也会说它这个动力系统是不是已经和宝马处于同一水平线了啊，从发动机功率来说啊是这样，但是
它配的是一台六速手动变速箱或者是一个六速湿式双离合变速箱。至于这个双离合变速箱在这台车上的表现怎么样，能不能做到省油平顺呢？这个问题还是等我们日后有机会拿到试驾车再跟大家分享。